乡亲啊，有一寡药啊，像咧食雪片的抗组织胺，或者是部分降血压的药啊，或者是抗忧郁剂等等。讲到食这药啊，嘛比较较会去热着，较会掉沙哦。意思讲，因为这类的药物会来压制着汗腺的分泌，或者是压制咱的体温调节的功能，咱的身体就较无法度来排热散热，所以这个白滚水一定爱啉有够。 日头赤夜夜，有的人的体质就是较会掉沙，老人、囡仔或者是慢性病患者，嘛较会得到热伤害。除了这族群，平常时有咧食药的人，嘛要注意药的成分是不是会造成热伤害。抗胆碱药，像你有鼻塞啊、过敏等等的问题，甚至你有使用一些交感神经方面的药物以及血压的药物，这些其实都会影响我们汗腺的功能以及我们血管的功能。医师讲，亲像治疗雪片的抗组织胺的药啊，还有治疗帕金森氏症状的药啊，拢可能会影响到流汗。另外，亲像是交感神经作用剂，亲像讲加比因，还有麻黄素，拢会减少皮肤血液的流量，甚至是增加代谢性的热能，体温会变悬。部分的降血压的药啊，可能会致使心血管系统调节能力降低，而药剂会影响到水分、盐分的平衡。抗忧郁剂嘛有可能会影响到流汗。另外，治疗精神分裂症的药啊，嘛有可能会压制体温的调节。虽然讲袂少药啊，可能会影响到人排汗的功能，但是医师讲嘛免讲伤烦恼，只要会当补充水分和盐分，莫离日头下骹超过15分钟，就较袂掉沙。千万唔通因为安尼就不爱食药啊，安尼对病情无好。